你看啊，这就有一个词儿叫主人翁意识。我们从小就被这样教育，就是无论你是在班级里，还是你是在一个团队里面，你其实都要把这里当成自己的家，要有主人翁意识。嗯，那张宏，你自己应该最了解理学工作室的实际现状呀，你来了六年了。对吧，你也是老师傅了，那为什么我们之前工作室没有转到职场礼仪，它一定是有很多的问题啊。那你现在说我要调整一下我的工作重心了，那老板你想想办法吧，你帮我解决一个新的岗位，这就没有主人翁意识了，你就是突然退回到一个员工意识了。员工意识不是不好啊，但是我觉得主人翁意识更加的为企业着想，也为自己的规划做考量，是其实就是团队荣誉感的那种感觉。还不太一样，就是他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人是一个租房子的人，这个人他其实是个业主。对，那这个租房子的人对这个房屋的关心啊、爱护啊、修缮啊，跟这个业主可能是不一样的。我能理解了。就是感觉现在的年轻人他更多会考虑自己。对，所以在他们两人的关系当中，张宏其实是在做自己的打算，他其实更多的考虑到的是他自己的职业的选择。他应该都考虑到了。对，我还是觉得他有在站在小龙的角度去思考，他站在工作室的角度，只不过是我们知道的信息还不够。